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鱼，双击加关注，找我不迷路。今天呢，我们收到了一个来自福建的大哥寄来了一个手电钻的这个电池包，然后呢，又发过来了一个充电宝。据这个大哥说，用了一段时间以后呢，又发现不耐用了，最后呢是直接不能充电了，这边呢也没有任何反应。今天呢，我们就不修这个了，我们来修这一个，看看这个是什么故障。像这一种充电宝，它的内部是这种18650的电池，这个呢我们可以维修。如果是那种聚合物的呢，肯定就不能维修了。它第一呢比较难拆，第二呢如果拆解不慎呢，会导致那个电池短路啊。这一个呢，只要我们把这边拆开，内部的电池给它维修更换一下就可以了。这边拆解呢应该都是有卡扣的，我们找一个东西给它撬开。这个应该之前自己有拆过，非常的好拆，应该这个大哥之前有维修过。你看，这样我们轻轻一掰它就开了。内部呢就是这种蓝皮的电池，大家应该见到的比较多。这个呢也是充电宝内部用的比较最常见的一种电池。像这种电池呢，就是第一容量比较小，第二呢这个后期不耐用，更有的呢可能会出现那种内部有沙子的这种情况啊。这边都是用胶粘的，我们来把它铲下来。内部呢就用了这种双面胶给它进行了一个固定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来量一下这个电池的电压，看看是在多少。大家看，它这个电压呀，已经是一个没有电的状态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夹在这个电池的正负极，看看这个充电有没有充电电流。这个呢，已经没有任何的充电电流了，应该是这个电池损坏了，没有任何的充电电流。像它这种电池即使充上电以后，它也不耐用了，因为这一种电池大家都知道是虚标非常严重的，没有任何标识标注的这种电池，拿在手里呢也是比较轻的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来给它进行一个拆解，然后把这个电池给它更换。为什么要修这个充电宝呢？因为这个大哥说了，自己有时候在工地上干活的时候，没有电的情况下呢，手机想要充电很麻烦啊，所以说呢，有一个这个充电宝呢还是比较方便。这呢就是它的内部的一个电芯啊，就是一个这样。下面呢，我们来找来这个。也是国产电芯啊，这个电池的容量呢是2000毫安的啊。因为这个大哥使用呢也不是非常频繁，所以说呢就没有必要用一些太好的电芯。如果太好的电芯时间久了不给它充电，反而呢会损伤这个电芯的使用寿命。后期呢就是一个这样排列。下一步呢我们就是来给它进行一个焊接。这样固定好以后，我们就可以裁剪裂片，给它进行一个焊接就可以了。然后焊接上，然后呢再来焊接它的这里啊。这里呢我们焊接的时候要尽量的给它分开啊，分开焊接。走这边给它剪断了。因为这个电池呢，后期我们要给它折过来，它的这个排列方式呢，后期是一个这样的，并不是这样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要把这边给它隔开，不要直接给它焊死。大家看一下，后期呢是一个这样的啊，这样呢我们装在这个内部才是非常吻合的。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装成这样呢？还是不行的啊！后期要在这边给它进行一个负极并联起来，这样才可以，并不是说我们折过来以后这样焊接就可以用了。其实可以用是可以用，但是它这个容量就不一样了，因为这边有一路线我们没有焊接呢，所以说呢我们要给它焊接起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边给它焊上焊锡。
把这个5节电芯呢就完全的给它并联起来了。为了能让它更安全呢，我们在这边给它贴上这种胶带，做一个绝缘。这边呢，我们把这个线呀，再这样给它拉过来，是不是？这样它的安全程度呢就大大提升了。最后呢，再把这边给它焊接上焊锡。这样呢，这个整个电池啊，我们才算完全的给它并联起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在这边给它焊上焊锡啊。这边呢也得焊上焊锡，方便我们连接这个主板啊。大家看，装到这个壳体以后是这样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来连接它的主板部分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往正极呢，我们要焊在这里；负极呢，要焊接在这里。由于它这个空间比较有限呀，所以说呢，我们最好是找一把镊子来铺住。它的正极这边呢，我们就焊接好了，然后来焊接它的负极这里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装入壳体，然后来看一下，是不是？这边的电量指示灯呢就已经可以正常的工作了，这个灯光呢也是可以亮的。这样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充电宝给它完美修复了。大家如果手里也有这种内部是18650电池装的话，自己手里呢又有这种电池，容量呢又比较大又比较好，然后呢也可以自行的去动手给它进行一个更换，这样呢后期啊还是比较耐用。虽然说这个充电宝啊，这种类型的不是很值钱啊，但是我们给它修一修呢，最起码要比我们买一个那种要强。因为这个大哥的手机啊，它不支持快充，我们也没有必要非得买那种快充的。它这个快充啊，你必须手机支持快充，然后才可以用。如果你手机不支持快充，你想买一个快充的充电宝，它也是没有任何作用的。这边呢，我们再用这个胶带再把这个电线给它进行一个固定。通过这样去维修呢，是不是要比它这个最开始原厂的这个安全系数要高很多？既然它这边都可以正常的显示了呢，下步啊，我们来找一个这个手机啊来充一下电，看看能不能给这种手机充电，插上。大家看这里，是不是说明啊给手机充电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？然后呢，我们再换一个插口，看一看这个，是不是也没有任何问题啊？既然它这个输出是正常了，下一步我们来找一个充电器给它充电，看它这边的输入正不正常啊？
大家看这个输入啊是一个正常的。为什么第一个灯在闪烁呢？因为这个电池电量不是很满啊。如果我们给它拔掉，我们再按一下这里，它还是4个灯，说明了第4个灯的这个电量比较低，所以说呢，我们插上这个充电器啊，它这个灯就会闪。如果等这个电池啊全部真正充满以后呢，这个灯啊就会停止闪烁了。既然它这个充放电都没有任何问题了呢，下一步啊我们就可以把它的这个充电宝给它装回。好了，大家看这一个充电宝呢，我们就给它完美的修复了。这个灯光呢也是可以亮起的。整体呢是不是很简单？只要我们有这个动手能力的，自己手里也有这种充电宝呢，也可以按照这种方法给它进行一个维修扩容啊。这样我们不仅把这个充电宝修好，在修好的同时呢，又把它的容量增大了，是不是一举两得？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这个大哥的支持跟信任啊。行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关注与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